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小黑爱分享。今天给大家分享几款关于一些做自媒体的一些好用的一些工具，它包含一些做动画的一些模板、视频动效、一些配音工具，有一些音效的一些制作，包括一些免费可商用的一些图片素材，总共有5款。首先第一款，它是一个有丰富的一个动画模板，和我们可以自由的进行编辑，然后进行下载。这个我们来看一下，它这个里面，这里是一个打开是一个英文的网站，然后我这边给它翻译了一下。然后这边就是说我之前有试过，就是说比如说我做我自己的简易的一个小动画，然后它这里有非常多的一个模板，然后左边它是首先就是这里是一个草稿，就是我之前用的一些，然后有模板，点击模板之后，它这个下面有很多种类，包括这个就是说一些动图，你可以做视频创作的时候，比如说你在合适的位置增加一些这些动图，这个里面有很多种，我们是点进去都可以自由的进行编辑。它这里有很多种类，比如说一些设备，然后标志，这些社交媒体、视频标题，我们随便打开一个，然后它这里是一个瀑布的一个文字，就是它对应的一些动画的一些模板。比如说我这边点进去之后，它这里是这里有很多内容是可以进行编辑的，然后它这里上面有一些可以添加文字、添加视频，然后添加文字。左边是一些场景，就是说你可以自己进行创作，然后里面包含一些图片、音乐，它这个里面反正都是可以自由的进行修改。我这个重新换一个，然后它这个下面是不同的一些模块，然后你这个下面是一个进度条，你可以进行编辑，也可以增加一些内容，都是可以的。这边就是比如说你最后创作好了之后，你可以直接点击导出它这里有 video， 就是说有1080 4K 的这个可以进行下载好了之后，你就可以创作作为你自己的一个小视频素材，这是非常好用。它是可以自由的进行编辑，然后这个里面的模板就是相对来说也是比较丰富的，然后包括一些背景，这里面内容还是很丰富的。这个是完全免费，而且是这个页面也非常简洁。你看它这个是一个矢量的一个动画，这里是一个渐变的一个背景，然后这边是一个应该是就是出现建筑的最后渐变模糊，这些包括一些图表，还有一些元素，这边基本上这个里面是非常的丰富，大家有需要的话可以自己进行尝试进行创作。接下来第二款它是一个免费的一个配音，免费 AI 配音的一个神器。它是什么？文本转语音的，就是它这里首先这个应该我之前也分享过，首先你可以上传新建克隆你自己的声音，就是上传一段，它这个应该是你可以录制你的声音，还有或者是就是说上传你之前录制好的一个声音，它大小限制是10兆，这个是也可以克隆你自己的音色。然后我这里是没有克隆过，它这个里面也有很丰富的一些语言，包括这个小猪佩奇，这些哪吒，这个里面也有很多，包括男生女生，还有一些方言，包括英文这边也有。应该是每个月有一个免费的一个额度，就是5000积分吧，
就是说你可以登录你自己的 Google 账户，然后进行创作，进行配音。创作好之后也是可以下载的，大家有需要的话，你可以去自己去创作一下。然后它这里也可以停顿，插入停顿，包括一些语气都是可以调整的。然后这个是目标语言，你也可以给它设置成很多种语言，你可以自由的进行选择。这个就是第二款一个 AI 配音神器。然后接下来第三款也是一个文本转语音的一个网站。它这里我这边是翻译了一下，它这里有语音合成、语音转文字、AI 对话、AI 式对话、配音、语音克隆，这个也是可以使用。它这边就是说这个语言就是国外的一些语言基本上都有，这个国外的一些语言是比较多的，种类是比较多的。然后它这里就是说你可以有一些，比如说以讲故事的形式，或者说两个角色进行对话，或者游戏配音，这些都有的。然后这个是你需要文本复制进来之后，然后进行播放完成之后是可以进行下。然后第四款是它是一个免费素材的一个图片网站。你这边比如说你做一些视频创作之后，一些贴图啊，然后你可以在这个上面进行搜索。比如说我搜索书籍，它会出现一些类似的一些书籍，然后你可以作为满足你创作的需求。接下来最后一款是它是一个叫音效的一个叫 Final Sounds， 它是一个音效类的。比如说你这边它这里但是它这个网站有个小缺点，就是说它会有一些广告，但是不影响。比如说我这边点一下办公室里面一个打字机的一个音效，点击完之后，比如说电脑键盘，我点击一下电脑键盘，然后它这边这个就会出现那个电脑键盘的一个音效，然后你这边也是可以进行下载进行使用。这个有特别多的一个这个音效，大家可以有需要的话可以进行尝试。这也是一个专门针对做自媒体视频创作的一个好用的一个工具。然后今天就给大家演示到这里。然后这个网站我会这几个网站我都会放在视频的下方。谢谢大家，记得点赞关注哦。